上个礼拜你去趟超市就花了我200多，这才几天啊！我那天着急走，忘了买卫生巾了。你是不工作不要钱，当正事吗？替您憋着发二手钱。找你了，省点话。你又乱买什么了？这么多付款信息。 是我说了要养你，但你也不能花我的钱打发时间吧？这都买的什么呀？我没乱买，这些都是给你准备的换季的衣服，你快试试。花我的钱哄我开心，我是不是还得谢谢你？饭呢？下班回来给我饭吃上吧。在锅里呢，我去给你盛。你让卡，我给你停了啊！我花钱管用。嗯。 比你钱做的甜不拉几的好事多了，我就说不能放糖吧。柏林，琪琪下个月结婚，我想给她包个红包。我说嘛，合着是想要钱啊？琪琪是我最好的朋友。真当我的钱是大风刮来的呀？给你花的不少，还得给你朋友花。有炒西红柿鸡的去皮，都是皮，怎么吃啊？ 柏林，琪琪下个月结婚，我想给她包个红包。我说嘛，合着是想要钱啊？琪琪是我最好的朋友。柏林，那盒饮品放哪儿？你看见了吗？哦，送王哥了。我都说了，那是给我爸妈准备的。那不还是花我钱买的吗？那么贵的东西送你爸妈多浪费啊！我想买点水果就行了。我好不容易回家一趟，总得拿点像样的东西吧。合着要钱是吧？我不光得养活你，我还得养活你爸妈。这还没结婚呢，那想着怎么补贴你们家了？ 忙就别折腾着回来了，我们知道你过得好就行。好，原来全职在家真的只能看别人的脸色生活，那我也该做出改变了。怎么又乱花钱？又给我买什么了？如果给你买东西叫乱花钱，那我可没乱花。 你什么意思啊？我花我自己的钱买我自己想要的东西，有什么问题吗？行，这我不跟你计较，赶紧去把饭做了吧。放着亲夫不想非得上班，回来回热饭都吃不上。饭我吃过了，你想吃的话就自己做，或者你请个保姆，问问他做做饭、收拾收拾卫生这种轻服，一个月应该收你多少钱？哎。 听说小丽又去上班了，哎，何苦呢？你看真真天天在家闲着享福多好啊！你能给我转点钱吗？不是月初不是刚给过你吗？我来大姨妈了，得买卫生巾。你怎么一天天的就知道要钱呀？养你我容易吗？我？真真，我带了，走。为什么受罪的总是女生？所有的我养你，到最后都会变成是我养的。 你的付出换不回同等的回报和尊重，女生只有经济独立了才有话语权。怎么才回来啊？我手机没电了，你把账结了。啊，那不好了。我的钱又不是大风刮来的，不光想让我给你花，还想让我给你朋友花。我们俩的单已经买过了，这个下的你自己来吧。啊。哟，终于想通了。 赶紧带上这些去哄哄我妈，就跟她说你辞职了，说不定啊，她还能让我娶你。这些是买给我爸妈的，不过还是要谢谢你们家的不娶之恩。什么意思啊？我要跟你分手。我对你那么好，你要跟我分手？对我好就是不让我工作，却从来不关心我有没有钱花。对我好就是给我口饭吃，我就要任劳任怨的看你脸色。 对我好就是看不起我的父母和朋友，那这些好，你自己留着吧。就是，走的人需要为你撑伞，却只会带给你更大的风雨。只有自己经济独立，才有抵抗风雨的底气。